大家好，我是一个死尸，因为不小心感染到 X 病毒，所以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一大群我的伙伴们，我们的食物失活了，直到对我开枪的女孩出现。哇哦！皮肤真好。他在看我，他在看我。跨沙小，你看你的同伴，蓝色的。嘿，看这边。哪个不是想的？啊？时间吗？你是白血手术？是毛癌？没有心怎么爱我？我不相信。